平常啊，在家做虾，难免要去虾线。今天教大家一个简单去虾线的方法：左手拿住虾身，右手掐住虾头，用力一掰，用力一挤，这个时候虾脑就出来了。顺势往外一拉，虾线就自然而然的全部被我们拔出来了。超级简单的实用方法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学会。